站起来，他们一开口，一讲到人就认罪悔改，一切就归向主。主啊，我们也经历这样的恩膏，这样的充满，但是我们也晓得，主啊，这个恩膏，这个充满，也是要预备能够承受各样的逼迫，各样的苦难，各样的伤害。所以主让圣灵充满我们，我们单单只为主活，就让我们不怕困难，不怕任何的逼迫，不怕任何的羞愧，那就是要来到你的国家，就是要得到的平安。哦，这个恩膏来到，不是只是来到我们的教会很多人，教会有很多灵魂得救，教会最多人最大。我们要看到的是真正的悔改的灵，我们要看到的是真理的生命真光，我们要看到的是我们的生命，就像彼得使徒他们一样，为主摆上，背起我们的十字架来，就让我们的生命真的要翻转，最谦卑，最顺服，最摆上，最愿意。走神的路，最晓得圣灵的声音，最晓得圣灵的心意。圣灵引领我们吧，带领我们吧，充满高我们吧。如果父亲节圣灵降下来的时候，如此的感动，充满使用我们吧。我们感谢主，耶稣的名祷告。